我家狗子有强迫洁癖症，却又不爱洗澡，不小心零食掉地上了。你好，扔汤吧，还可以吃。你有事吗？要换尿片吗？你吃到后面再等一下。好了，可以下了。果果，你干嘛不进来？没上厕所不可以进来吗？遇到要洗澡的时候，果果你很臭啦，你很脏啦。我们去洗澡好不好？走吧，好不好？